好，感謝主，大家早晨，online 嘅弟兄姊妹早晨。我哋今日嚟睇《民數記》嘅第十章，都係好興奮嘅一章。咁我就將佢分咗做幾個段落啦。第一個段落咧就係第一節到第十節，就講到咧嗰兩支嘅銀號。然後第二段咧就係十一節咧到28節，就係講以色列人嘅起行。然後咧29到去34節。呢度講到摩西嘅外父，然之後最後嘅總結就係35節、36節呢兩節。咁今日呢一章嘅聖經咧，其實總括嚟講就係講一樣嘢，就係以色列拔營起行。咁我哋嚟睇究竟以色列係點樣拔營，點樣去起行嘅。先睇第一節啊。耶和華曉喻摩西說：你要用銀子做兩支號，都要取出來的，用以招聚會眾，並叫眾營起行。好啦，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前面嘅幾章咧都提到啦，會幕預備好啦，咁壇預備好啦，族長嚟亦都嚟獻祭啦。之後咧，佢哋就過呢個逾越節，逾越節都過埋之後咧。神就曉喻摩西就是要預備咧，佢哋要出發啦，佢哋要起行啦，一個新嘅階段要展開啦，神嘅軍隊咧要向前進啦。但係神嘅軍隊向前進嘅時候咧，其實需要有次有序嘅，需要有一個隊形點樣去前行嘅。咁於是乎咧，神就喺十章嘅第一節一開始嘅時候，佢就話：又話曉喻摩西要用銀子做兩支號，而且係都係要除出嚟嘅。咁然後咧用嚟做咩嘢咧？就係用嚟招聚會眾，並且咧叫眾營咧嚟到起行。所以咧呢兩支嘅銀號咧好重要啊，因為呢兩支銀號咧其實係指揮整個大軍嘅前進嘅方向啊，前進嘅時候點樣去起行咧？就係、是大家就聽呢兩支號嘅聲音嚟到去進行嘅。咁所以咧，神就叫摩西用銀咧去揼呢兩支號出嚟。第三節佢話吹這號的時候，全會眾要到你那裏聚集在會幕門口。若單吹一支，眾首領就是以色列軍中的統領要聚集到你那裏。好啦，咁所以咧，原來兩支號咧係咁樣用嘅喎。吹呢個號嘅時候，即係兩支一齊吹嘅時候咧，所有嘅會眾咧都要去到咧摩西亞倫嘅面前聚集喺會幕門口。如果淨係吹一支咧，咁就係眾首領，即係12個族長咧，就係以色列軍中嘅統領咧，就要聚集去摩西嘅面前咁樣樣然後第五節佢話吹出大聲嘅時候咧，東面安營的都要起行；二次吹出大聲的時候，南面安營的都要起行。他們將起行必吹出大聲，但招聚會眾的時候，你們要吹號，卻不要吹出大聲。亞倫子孫作祭司的要吹這號，這要作你們世世代代永遠的定例。所以呢，原來號角的聲音都有講究的喎。兩支一起吹啦，就所有人聚集，淨係吹一支呢，就淨係族長聚集。咁然之後呢，如果吹出大聲嘅時候呢，咁就要出發啦，就係東面安營嘅就要起行。然後呢吹出之後就再吹出大聲嘅就南面嘅安營嘅都要起行咁樣。咁但係平時朝聚嘅時候呢，就唔好吹大聲喎咁樣。所以咧，仲有就係咧，邊個可以吹呢兩支號咧？呢兩支號咧，只能夠係亞倫嘅子孫作祭司嘅先可以吹響呢兩支嘅號而且呢個要作佢哋世世代代永遠嘅定例。所以咧，百姓咧都要非常之點樣咧，就是、非常之警醒啊！你一聽到號角嘅時候咧，你就要分辨究竟而家係大聲啊，定係唔係最大聲咧？因為最大聲的話就要出發的了，如果不是最大聲呢，那就是招聚啦。招聚的時候要聽清楚是兩支還是一支呢？其實我在腦裡面都去想像其實就聽到聲的時候分不分都是兩支還是一支的呢？我想他們吹的時候應該有些技巧，即變成 是你聽到即可以讓人知道現在是吹兩支譬如可能如果只是吹一支的時候就噗噗這樣啦，如果吹兩支可能是中即兩支號的 聲音不是同一時間發出，那變成你就聽到有兩個聲響，那你就知道現在是全營的即是全民的聚集還是只是首領的聚集這樣。所以呢，其實呢個都話俾你聽一樣嘢，原來我哋要成為耶和華嘅軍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有警醒嘅。
这个警醒呢，就是随时呢，即是都要alert to 这个号角的声音。当这两支号的声音一响起的时候呢，我们就要呢作出回应。特别是那些的那些的首领啦，那些的统领啊，族长们啊，咁样啊，对呢啲嘅号角声音咧，要非常嘅敏锐。一听到嘅时候咧，马上，因为无论吹一支两支都同佢哋有关系嘅，即系民众都话，如果吹一支就唔关佢哋事，就系族长聚集啫。但系咧，对族长嚟讲咧，无论吹一支吹两支都好啦，啊，佢哋都系要立即嘅嚟到去回应嘅。所以咧，呢一份嘅警醒咧，非常嘅重要啊。而祭司嘅角色咧，亦都好重要，因为只有祭司咧可以吹响呢啲嘅号角，去招聚所有嘅以色列人啊。當然他們這樣去招聚這樣起行的時候，在屬靈裡面，我相信當這些號角吹向祭司的時候，不單止是以色列的眾百姓去招聚起來，甚至天君天使都會被招聚起來。所以這個是一個很重要的一個職份，一個職事。神就指定只有祭司可以吹這個號角，因為一吹的時候，以色列的全軍就會動動，所以只有祭司可以調動以色列的全軍，而且最重要的就是跟隨著神的带领往前走。好，跟着我们看第九、第十节，他说：你们要在自己的地与欺压你们的敌人打仗，就要用号吹出大声，便在耶和华你们的神面前得蒙纪念，也蒙拯救脱离仇敌。在你们快乐平安快乐的日子和节期并月朔，献燔祭和平安祭也要吹号，这都要在你们的神面前作为纪念，我是耶和华你们的神。第九、第十节呢，就更加清楚地指明吹号的意义在哪里。佢話：你哋喺自己嘅地方，咩叫自己嘅地方咧？即係有一日你去到這個嘅迦南地，去到咧屬於你哋自己嘅地方嘅時候，如果有欺壓你嘅敵人出現，你哋要與欺壓你哋敵人打仗嘅時候咧，就要用呢個號咧吹出大聲，便喺耶和華你們神面前咧蒙紀念，也蒙拯救脱離仇敵。所以咧，原來呢兩支號是非常之重要的，除了在曠野的時候他們的起行、他們的調動、他們的拔營要聽這兩支號角的指揮之外，就算甚至去到這個應許之地的時候，如果有敵人欺壓他們要起來打仗的時候，都要用這兩支號角吹出大聲。當這個大聲一響起的時候，神就會紀念他們，就會拯救他們脫離仇敵。所以這兩支的號角呢，除了是招聚百姓往前行之外呢，這個號角呢也都是等同呢向上帝發出的一個求救信號，即是總之這個號角一響起的時候呢，神在天上聽見的時候，神就會出手拯救。所以這個就是為什麼剛才我說這兩個號角吹響的時候，號角也有另外一個的意義，就是招聚天使起來為以色列來到去爭戰。當他們在自己的地方的時候，遇到敵人的時候，吹出這個大聲的時候，神的拯救就會臨到，神的天上的天君都會為以色列來到去效力。這個就是這兩個號角的時候神告訴你要怎樣用。他說還有就是在你們快樂的日子節期和月朔的時候，獻燔祭和平安祭，這些是特別的日子，就是在節期月朔要獻祭獻平安祭的時候都吹響這個號角，然後這個要在神的面前作為一個紀念，紀念神是我們的神。因為其實這個的號角響起的時候，以色列人是跟隨著神的同在向前進，所以將來去到他們自己的地方獻平安祭、燔祭，在月朔起節期的時候吹響這個號角的時候，都成為一個的紀念。其實也就是說，以色列人一聽到號角聲就要想起他們曾經跟神一起有一段美好的日子，神在他們的當中帶領他們前進，神在他們的前面將一切的外邦外族趕出去，在他們遇到敵人、遇到困難的時候，在這個號角聲中、神的同在當中，神拯救他們、神幫助他們。所以號角的聲音響起對以色列人來說是非常有意義的，亦都是一個他們的
他們的紀念的一個的時候。所以今天我們都是一樣，當我們在崇拜裡面我們吹號角的時候，大家聽見角聲的時候都要去思想神的作為，作為一種的紀念。我們也都相信當我們這樣去吹響號角的時候，其實是有一種焦聚 的屬靈的意義在裡面，不但是焦聚我們來敬拜神，也都焦聚眾天使同我們一起來到去向神獻上敬拜。好，跟住我哋睇十一節第二個段落十一節一開始，佢話第二年二月二十日，雲彩從法櫃的帳幕收上去，以色列人就按站往前行，離開西乃的曠野，雲彩停在巴蘭的曠野，這是他們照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的初次往前行。聖經寫得好清楚，呢一個嘅時間係喺第二年嘅二月二十日。二月二十日啊，這個日子有咩咁特別呢？咁我哋就知道咧，我哋琴日讀嗰一章嘅時候咧，佢哋喺二月十四日咧就守呢個逾越節，所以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你就發覺咧，啱啱好係第七日。所以咧，佢係正月十四日守呢個逾越節啊嘛，係咪？所以而家係二月啊 ，sorry， 佢過咗一個月多啦。咁去到二月二十日嘅時候咧，佢話雲彩咧就從法櫃嘅帳幕咧收上去。以色列人就按站按住他們的隊形 就前往離開西乃的曠野，雲彩就停在巴蘭的曠野。所以呢這次他們照耶和華藉摩西所吩咐的初次往前行，今次是他們第一次往前行，即是會幕立好了之後啟用之後第一次正正式式的出發，正正式式咧迈开佢哋嘅步伐咧向前行，呢个系一个，所以系一个好重要嘅日子。云彩咧就从法柜嘅帐幕上面咧收咗上去，所以咧云彩一升起嘅时候咧，以色列人就知道咧佢哋要往前行啦。以色列人就按照佢哋嘅站，一间佢哋会再会详细咁讲，就往前行。呢个往前行咧，佢就离开西乃嘅旷野，云彩结果咧就停住在巴蘭的曠野，咁佢哋咧，即係話咧，佢哋係從西乃嘅曠野一行咧，就行到去巴蘭嘅曠野咧，先至停低。今次咧係佢哋嘅第一次嘅往前行。咁西乃嘅曠野同巴蘭嘅曠野點解即係點解要特別講清講埋嗰個嘅名咧？咁西乃嘅曠野其實即係話佢哋進入下一個階段。西乃曠野的階段的最大的屬靈意義是什麼呢？西乃曠野就是他們去領受這個神的律例典章的地方，也就是他們領受生命樹的地方，因為這個的律例典章 Torah 就是生命樹嘛，所以這個地方是他們領受生命的地方，領受律例典章，領受神的說話的地方。然後他們就去到第二站，就是巴蘭的曠野。巴蘭的曠野的屬靈的特色是什麼呢？就是巴蘭的曠野就是神與他們同住，神成為他們的保護，化咒詛為祝福的一個這樣的地方。所以呢，你看到呢，以色列人呢進入第二站，他們的第二站呢就是呢咒詛要變成祝福，神在他們當中親自成為他們的保護，沒有任何的東西呢可以碰呢神眼中的瞳人，這個就是巴蘭曠野那個的特色。所以呢，我相信呢當他們這樣 去向前走的時候呢，以色列人呢就領受這一份的恩膏。今天我們讀到這一章的時候呢，我們都可以用信心呢來到去領受這個的祝福，神的保護同在要在我們的當中，一切的咒詛要變為祝福，這個就是神那個的巴蘭裡面的他們的經歷。我們再讀後面的其他的聖經的時候呢，就會看見呢在巴蘭当中所发生的事情，你就会看到这个的情况的记载。好，第十四节，他说按着军队首先前往的往前行的是犹大营的督，统领军队的是阿米拿达的儿子拿顺，统领以撒加支派军队的是苏亚的儿子拿但业，统领西布伦支派的军队的是希伦的儿子以利亚。所以呢，當以色列人出發的時候呢，第一個大隊即係向前行的呢，就是猶大支派啦、以撒加支派啦，同埋西布倫支派三個支派合組成的呢個東方的呢一個猶大獨。所以呢，佢就由他哋行先，將每個統領的名字都寫出嚟。
这个就是第一大队。然后呢17节就是帐幕拆卸，格顺 的子孙和米拉利的子孙就抬着帐幕先往前行。好了，咁所以咧，第一大隊起行之後咧，其實我哋有幅圖嘅，一陣間可以打出嚟。其實第一大隊一起行嘅時候，有三個支派，跟住中間咧就夾雜咗呢一個嘅格順同埋米拉利支派。咁佢哋咧就係屬於利未嘅子孫，佢哋就抬住咧帳幕先往前行。所以咧呢幅圖就大家就睇到啦。我哋最先嘅其實係約櫃啦，係咪？咁然之後咧，第一大隊出發嘅就係猶大支派、以撒加、西布倫，中間咧跟住咧第一大隊後邊咧就係呢一個格順同埋米拉利，佢哋就抬住所有帳幕嘅東西。記唔記得我哋前面睇過就係嗰啲嘅圍啊、木板啊、鎖啊、營釘啊、營繩啊、嗰啲嘅海狗皮啊、嗰啲嘅罩棚啊等等嘅東西。所有即係要支搭呢個帳棚嘅一切嘅東西咧，就由格順米拉利抬住咧，就跟隨第一隊。當然，格順同米拉利佢哋係有牛車嘅，咁就將呢啲嘢擺喺牛車上邊，就跟住第一大隊嘅尾後咁樣嚟到去起行。然後十八節，按著軍隊往前行的是裏邊營的獨。統領軍隊的是士雕的兒子以利叔，統領西面支派軍隊的是蘇利沙代的兒子士路滅，統領加德支派軍隊的是雕爾的兒子以利亞撒。所以呢，第二大段呢就是南邊的大隊了。南邊的大隊呢其實就是流便、西面、加德三個支派，他們的族長呢就帶著他們就是第二隊呢來到起行，就在這個的格順和米拉利利未人後面他們就行了。跟住21節就係哥客人抬着聖物先往前行，他們未到以先抬帳幕的已經把帳幕支好。好啦，咁跟住咧喺第二隊嘅後邊咧，就係呢個哥客嘅子孫。哥客子孫咧就冇牛車啦，佢哋就係用佢哋嘅肩頭咧，抬聖所嘅裏邊嘅物件。呢啲聖所裏邊嘅物件就包括金燈台啦、陳設餅台啦、洗作盤啊、銅祭壇啊，仲有裏邊所有嘅一切嘅器具啊、蠟盞啊、蠟鏟啊，其實叮叮噹一堆嘅東西，咁就係由呢個嘅哥客族咧嚟到去抬住嘅，就冇牛車噶啦。咁佢哋咧就跟住第二隊嘅後邊，所以咧其實咧，如果佢哋要停低嘅時候咧，第一大隊抵達之後咧，跟住咧格順族、米拉利族咧就會將會幕樹立好，樹立好之後咧，其實咧哥客族就會將啲嘢咧就搬入去，所以咧呢個係非常之有次序嘅。呢度特別講到啦，喺哥客族未到之前咧，這個抬帳棚嘅就已經將帳棚咧支立好啦。如果佢哋要停喺嗰度嘅時候啊。跟住呢，22節，按著軍隊往前行的是以法蓮營的獨，統領軍隊的是阿米弗的兒子以利沙瑪，統領馬拿西支派軍隊的是比大叔的兒子加瑪列，統領便雅敏支派軍隊的是基多尼的兒子阿比但。第三隊咧就係屬於西邊嘅三個支派咧，就係以法蓮、馬拿西同埋便雅敏，佢哋都係由佢哋嘅族長帶住。跟住廿五節，在諸營末後的是但營的獨，按著軍隊往前行，統領軍隊的是亞米沙代的兒子阿希爾謝，統領亞切支派的軍隊的是俄蘭的兒子帕傑，統領拿弗他利支派軍隊的是以南的兒子亞希拉。最後咧就輪到咧北邊嘅部隊就係但獨嘅，就包括但支派、亞切同埋拿弗他利三個支派，亦都係由佢哋各自嘅軍長、佢哋嘅族長咧帶領往前行。廿八節佢話：以色列人按著軍隊往前行，就是著這樣。這個就是以色列人他們的軍隊前進的時候的隊形，最先是約櫃，所以但是這個軍隊的前行有一個條件是什麼呢？就是先見到雲彩向上收起的時候，他們就預備前行了。當然剛才我們提過那兩支銀號嘛，所以其實雲彩一收起的時候祭司就會吹起這個的號聲，號聲一響的時候他們就知道他們 要出發了。這個出發呢就是剛才前面講過了，個號銀號會吹響大聲，
當呢個嘅銀號一吹響，吹響呢個大聲嘅時候，第一隊就起步啊，跟住約櫃就起步啦啊。咁然之後咧，格信米拉利族咧就抬住啲會幕嘅嗰啲嘅布啊，嗰啲嘅繩啊、營釘嗰啲咧，就跟喺第一隊嘅後邊。然之後，浩國會第二次吹響大聲。咁啊，南邊嘅部隊第二隊咧，聽到呢個嘅號角大聲吹響嘅時候，就會跟上去啦。啊，咁當第二隊都出發之後咧，哥合族就會跟住喺第二隊嘅後邊，然之後咧，如此類推咁樣，咁就四個大隊咧就會咁樣就一路嘅往前進。啊，呢個就係咧神嘅軍隊嘅前行嘅，所以讓我哋睇見咧，神係一個非常之有策略。非常之有次有序的神来的。神他所安排的这个队形呢绝对不会乱的。而且是非常之非常之有效率，非常之厉害。因为当去到一个地方，譬如今天讲到去到巴兰的旷野，他们停低的时候呢云柱一不动了，这个的云彩不动了，约柜不动了的时候呢，第一队就安营了。第一隊安營之後咧，喺第一隊嘅後邊咧，呢個嘅格信同米拉利族咧就會搭起個帳棚，所以個帳棚就啱啱好就對住第一大隊，咁就係對住嗰個方向啦。咁第二大隊咧，只需要去到會幕嘅下邊咧，就已經自動歸位啦。咁跟住係第三隊上喺上邊，第四隊拍埋嚟，咁成個嘅陣型咧就擺好曬，而且咧。因為第一隊一停低嘅時候咧，搭營，第二跟住格信同米拉利搭營，第跟住南邊嘅落去下邊，咁呢啲嘅動作一做完嘅時候咧，其實個帳幕都已經搭好啦，所以咧哥客族一嚟到嘅時候，其實個帳幕已經 ready 啦，佢哋只需要將啲嘢咧放入去咧，咁整個會幕就已經 set 好曬，所以你見到呢一個嘅次序係非常之有效率嘅。所以原来当我们有神同在，有神带领在我们当中的时候呢，所有的事是很自然的，所有我们所做的事情是很有效率的，所有的事情好像自动归位，自动这个就是一个不费力的一个的服侍。所以我都要提醒我们当中的同工，我们的利未人，我们要这样去跟从神。你会发现呢，原来我们跟从神的时候呢，你所做的事情呢是很自然的，是很不费力的。如果今天我们的服侍呢，你发觉很不自然，这里卡住那里卡住的时候呢，可能我们就是 要去反省，就是我们所做的事情是不是没有神的同在在当中呢？如果是神带领住的，神指挥住的时候，你就发现就好像这个队形一样，它是很自然的，就水到渠成的样子。几时起行，几时做什么都好，都是听神那个的指示。然后呢去到的时候，每个人就可以自己就定位，自己就各就各位，所有的事都是很 smooth 的。我觉得今天特别惊讶的就是当他们要停低的时候，原来即哥合族未到之前呢，这个的格信和米拉利族就已经将帐幕 set 好了。所以到哥合族前进到去到帐幕附近的时候，其实直接将东西放进去已经搞定了。所以你就见到那个的神同在的时候，那种的顺畅，那种的 smooth， 这个就是我们的，其实都是一种的指标，让我们知道呢，神是不是真的在我们的当中。好，跟住呢就是29到34节，中间有个小插曲。摩西就对他外父米甸人留意的儿子何巴说，我们要 行路往耶和华所应许之地去。他曾说，我要将这地赐给你们，现在求你和我们同去，我们必厚待你，因为耶和华指着以色列人已经应许给好处。何巴回答说，我不去，我要回本地本族那里去。摩西说，求你不要离开我们，因为你知道我们要在旷野安营，你可以当作我们的眼目，你若和我们同去，将来耶和华有什么好处待我们，我们也必以什么好处待你。这里有一个小插曲呢，就是摩西和他外父的对话。摩西就跟他外父说，他说我们呢，即神呢给我们有应许之地，神曾经应承过我们呢，在这个应许之地的时候呢，会厚待，会恩待我们，所以呢不如你跟我们一起去啦，我们有什么好东西的时候呢，到时呢都会预埋你一份这样。谁知呢他外父就说，我不去了，我要回去我的本
本地本族嗰度去。摩西就話：如果你同我哋一齊去，我哋會喺曠野安營嘅，你可以做我哋嘅眼目。你若同我哋同去嘅話，將來我哋必善待你。點解要需要佢嘅外父做眼目呢？因為以色列人安營嗰個嘅嗰個方式係嘛？就係咧背對住出邊，面向住會幕，然後佢哋按照佢哋嘅支派咁樣嚟到安營。而摩西嘅外父咧唔屬於十二支派裏邊嘅，所以佢唔需要跟呢一個嘅陣營嚟到安營，佢就可以喺以色列人嘅出邊嚟到安營，就好似咧變咗係一個哨兵、一個放哨嘅一個角色一樣。佢又唔需要對住會幕嚟到安營，佢就可以咧面向出邊。咁樣呢，萬一有啲咩事嘅時候呢，佢會第一個可以察覺得到，就可以通知以色列人有危險啊，定係點樣。即係話呢，其實呢，如果有呢個摩西嘅外父咁樣喺附近咁樣嘅時候呢，其實對以色列人呢，對摩西喺摩西嘅心裏面嚟講呢，咁樣係會方便啲，會有好處嘅。咁所以呢，摩西就提出，不如你一路跟住我哋啦，將來我哋入去應許之地得著咩好處嘅時候，我哋都會恩待你啦。但係佢嘅外父就唔制啦，佢嘅外父就話佢要翻佢嘅本地本族嗰度去。好，跟住咧，33節，佢話以色列人離開耶和華的山，往前行了三天的路程。耶和華的約櫃在前頭行了三天的路程，為他們尋找安歇的地方。他們不認，往前行，日間有耶和華的雲彩在他們以上。好啦，以色列人離開耶和華的山，即係西乃山，往前行了三日的路程。耶和華的約櫃在前頭行了三日的路程，為他們尋找安歇的地方。這裡兩次提到三日三日，我們都知道通常這樣重複就表示一個重要。聖經裏面很多時候提到三日的時候都有一個特別的意義，有一個重要的是一個重要的時間來的。這裡特別強調他們離開了耶和華的山之後行了三日的路程。這三日目的是什麼呢？去尋找安歇的地方。三日之後，也就是說，其實我們用另外一個角度來看，就是以色列人行了三日之後就得安息了，就得安歇了，是不是？那為什麼是三日呢？當然我們今天來到去新約的時候，我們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了，是不是？好咪係啦，所以可見咧，呢個三日係咪好重要咧？去到三日就支咪就頂唔住啦，冇電啦嚇。咁啊係啦，今日我哋喺新約嚟睇嘅話咧，三日係有一個好特別嘅屬靈嘅意義。首先當然三係一個屬神嘅數字啦，係咪？所以呢三日係一個有神同在嘅三日。更重要嘅咧就係我哋嘅主耶穌被釘喺十字架上邊之後，三日之後復活。所以以色列人在旷野当中，他们在离开神的山之后，三日之后就得安歇。我们的耶稣也都是一样，他三日之后在十字架上面，即是被钉十字架上面，三日之后复活。他复活之后，所有我们信耶稣基督的人都进入真正的安息安歇的里面。这三日呢，耶稣就是这样为我们预备可安歇的地方，以致我们每一个信他的人呢，都可以呢去到耶稣为我们所预备永恒的家乡，得着永远那个的安歇。所以走了这三日的路程，尋找到安歇的地方，其实就是神为他们预备可安歇的地方。这个可安歇的地方，其实就是当时在以色列人来讲，就是预表将来他们会进入的永恒的安歇。所以这个安歇的地方也是诗篇23篇所写的，是不是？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安歇在这个青草地溪水旁。所以呢，这个就是以色列人 和神之间 的第一次往前进的时候一个浪漫的阶段。神呢就这样与他们同行，三日三夜为引领他们，为他们预备可安歇之地，让他们呢可以去到呢云彩停留的地方。然后他们就在那里呢得享安歇，行了三日的路之后呢就在那个地方呢安歇下来。
好，所以跟住我哋睇最後一段啦，35、36節啊，全章裏邊咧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啊，可以話係一個嘅總結。原來每一次咧，以色列人咁樣去向前進，當約櫃行喺整個以色列軍隊最前端嘅時候咧，摩西都會做一樣嘢嘅，咁啊就係呢個35、36節啦。啊，35節佢話約櫃往前行的時候，摩西就說。耶和華求你興起，願你的仇敵四散，願恨你的人從你面前逃跑。約櫃停住的時候，他就說：耶和華求你回到以色列的千萬人中。原來每一次約櫃起行的時候，當祭司將約櫃一抬起的時候，摩西就會宣告，他說：耶和華求你興起，願你的仇敵四散，願恨你的人從你面前逃跑。其實這個是一個的宣告，这个宣告是大有能力的。当约柜一起行的时候，摩西就说：神啊，愿你兴起，愿你的仇敌四散，愿恨你的人从你面前逃跑。即宣告神那个的能力，亦都是对敌人发出一个警告，如果你是敌对耶和华的人，你是耶和华的仇敌的话，你就要四散，在神的面前逃跑。所以这个宣告非常有能力。那为什么摩西要这样做呢？当然就是其实这个宣告是非常有意思。因为 当以色列人这样去进入旷野的时候，除了我们眼睛看得到 的敌人猛兽之外，其实还有他们眼睛看不到的灵界里面的敌人。但每次当约柜一起行的时候，摩西这样宣告的时候，其实在这个以色列众十二支派耶和华军队的前面还有约柜神的同在，甚至有天使在他们前面为他们开路。因为神曾经讲过，当他们要进入应许之地的时候，神会先差他的使者在他们前面行，帮他们赶出一切的仇敌。所以当约柜一起行的时候，摩西这个宣告其实是对着整个灵界来到宣告，让这个灵界 在约柜前面就打出一条的通道，以色列人就可以安然无恙地去行过，一切在灵界里面 的仇敌都会四散被驱逐，以色列人就昂然阔步平平安安的咁嚟到去往前进。所以呢个係非常之重要嘅一个嘅宣告。每次当约柜停住嘅时候，摩西就宣告：耶和华求你回到以色列的千万人中。make sure 咧，成個同在咧翻翻去咧整個大型嘅裏邊，即係整個嘅以色列嘅聚集當中咧，神嘅榮耀、神嘅同在咧，翻到咧以色列嘅千萬人中。所以呢一個嘅宣告咧，其實係一個屬靈嘅爭戰式嘅一個嘅宣告。原來每一次以色列人起行，每一次以色列人安營咧，都有一個咁樣嘅宣告。这个宣告呢也都在灵里面产生一个的功效。当他们停低的时候呢，说耶和华愿你回到以色列的千万人中。这个宣告呢也都为神呢，即是呼求神的同在呢翻翻来，也都为神的同在翻翻来呢，制造一个属灵的一个的领域里面，让神呢可以呢真的翻翻去以色列人当中。所以这个祷告，这个宣告呢，非常的重要。这个呢其实就是确保呢，他们所走出去好，他们停低都好，神的保护和同在呢都在当中。其实这个就是巴兰当中的旷野里面 的一个记号，一个 benchmark， 就是神亲自成为他们的保护。无论他们前进，无论他们停低的时候，神的使者耶和华的约柜，神的同在云彩都与他们一起，那个的平安，那个保障呢就从这样而来。因着这份的平安保障和神的带领呢，三日的路程他们就可得安歇。所以整个是一个属灵的灵情 的一个的预表，预表我们今天都是一样，我们跟随着耶稣的时候，最后耶稣会为我们预备安歇的地方。他透过三日之后在坟墓里面复活，为我们预备永恒 的居所，满有神的同在，满有神那个的保护在当中。当我们这样去跟着神来到去往前进的时候，在我们面前的一切的仇敌都会四散。所以今天我们都要奉耶稣的名宣告，当新锐路一日这样去向前的时候，我们前面的仇敌都要四散。要说要兴起，要说要兴起，愿你的仇敌四散，愿恨你的人从你面前逃跑。阿们。
为我们来到兴起。看那有那是自己的神，纵身不预备朝见他，少年人看一下，老年人要做一梦，因为神的复兴将来到。听到西安的号角响起，继续的仰望你，主啊，愿耶和华神你兴起，愿耶和华你的名兴起，使仇敌四散，唯有义人必得欢喜。愿你的国度降临，愿神你兴起，使一切的仇敌四散。Thank you.
口水。弟兄姊妹，我哋开口，我哋再次承认，唯有耶稣基督是主，佢系我哋生命嘅土碎，系我哋全家嘅主，亦都系香港，系全地嘅土碎。主，我哋嚟感谢赞美你，你配得一切嘅尊荣，你系我哋嘅土碎，你系教会嘅土碎，你系香港嘅土碎。主，你兴起。主，你兴起，你的国必要降临。主，我们感谢你，赞美你，尊崇你，祷告奉主名求。我们一起说阿们。其实今天的经文呢，刚才牧师跟我们讲解完之后呢，我是非常之有感动，我觉得很接到呢我们刚刚主日的信息，就等于刚才牧师跟我们分享这篇信息一路就是讲往前行。大家如果你有细看呢，整篇民数记第十章神不断讲往前行，往前行，如果以中文和合本版讲了十次，很多次呢总是讲按着军队往前行，跟我们礼拜日的主日信息呢是一致的。各位新锐的弟兄姊妹，我们众同工，我们真的知道呢，神要让我们往前行。三十五节刚才牧师都有提到，是约柜往前行，神的天使，神的同在在当中，要带我们前行，而我们都能够可以警醒，可以束腰。今天我们见到经文里面牧师都有提到云彩，亦都有这个的角，这个号银号的吹响，不单止看见云彩，亦都要听见号角。这一切刚才有一个图牧师选了给我们，有六大这个的行军队伍，很清楚见到东南西北，提到一样东西呢，就是我们可以自动归位的，这些东西是水到渠成，因为有神的同在，因为是神主，不是民主，因为神掌权，所以一切就可以水到渠成。我今天自己都去思考，一开始就讲到要两支银号，我们要听，我在想刚才牧师讲得这么清楚的时候，讲号有大细声的时候，为什么很多时候我们都没有听到呢？我们里面实在有太多既定的想法。当我见到搜出来这六个队伍才排得整齐的时候，要我们都去，你和我今天都去思想一样嘢。这个世界告诉我们要个人主义，我想点就点。但是今天为什么可以以色列可以起来，神带着他们可以这样往前行呢？是因为与神对齐，亦都彼此的这样对齐，所以就可以这样往前行。什么拦了我对神对齐呢？我有没有看见？我有没有听见？什么拦了我们跟别人去对齐呢？因为我在当中，我没有按住军队，我没有听，我没有看，我甩了了，所以我这个个人主义就出了来，我想怎样就怎样。很多东西都很激，可能你同样是今天你的光景，可能你信住了一段时间，你同样觉得很多东西都很激，因为是以我们的时间，我们的方式。当今天见到那个图，这六大队伍的时候，让我们在神的面前悔改。很多时候我们用自己的时间，我们用自己的方法带来自己的次序，我们不是神的时间，神的方法，神的次序，我们很吃力，很激。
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将手按在心上，你想到的你告诉神，听神，我今日愿意回转，我要听，我要看，我要与你对齐，是神主，不是民主，不是按照人的想法，是单单按照你的想法，你的时间，你的方式，你的次序，按住军队而行，好不好？这个时候我们为自己祷告，求神给我们有这个的心。我们在西乃的旷野领受 Torah 这个生命树，我们将要进入巴拿这个旷野，有神作我们的保护，就座要成为祝福，但这一切都要跟从神。我们不想再营营役役，很吃力，却是很激，主，我们要进入你的同在，主，我们要水到渠成，赦免我们有很多自己的想法，很多自己的看法，我们没有抬头看到你的云彩，我们没有静下来听你的吹号，主，我到你来跟前向你认罪，求你赦免我们。主，你说按着军队往前行，赦免我们喜欢离队，赦免我们很个人主义。主，我们来到你的跟前，多谢你给我们见到这幅图画，整个以色列民族分开这六大队，有次有罪，按照神你的心意，神你的方法。主，我们来到你跟前，主，你使用我们，你神用新锐，主，你要往前行，我们愿意以你为主，让你的约柜在我们前面带领我们往前行，让你的约柜带领我们往前行。弟兄姊妹，如果你在你的小组里面，你都承认有时你都跟得不好的，有些甩漏的，很多自己的想法的，今天圣经再次提醒我们按住军队往前行，我邀请你，你可以 send 个短信给你的组长，告诉他听，组长，我愿意委身在小组的里面，我愿意跟随教会，好叫我的生命能够与神对齐，与人对齐，我的生命可以跟着约柜往前行，我的生命可以跟着约柜往前行，去到神给我的应许。我们可以有个时间，你可以去写个短信告诉你组长听，组长，我愿意你来帮助我。感谢神，记得咧，师母都有提过，神点解你将我哋咧放喺新锐呢段时间，却冇咗好多时，冇咗实体崇拜咧，冇得真系可以聚会或者搞一啲嘅活动，可以帮助弟兄姊妹嘅成长啊等等。但系今日从礼拜日嘅主崇信息到今日约柜往前行，我哋真知道神要起行啦，神要起行啦。弟兄姊妹，让我们都可以起来束腰，我们预备自己，我们望着云彩，我们听着号响，我们愿意去跟随。接下来呢，当我邀请牧师再次吹角，同埋为我们去宣告这个耶和华求你兴起之前呢，让我们，如果你方便的，我们都一起站立。我请敬雅牧师呢再次帮我们带这个的一首诗歌咧，去敬拜我哋嘅神，让我哋咧用灵里边咧可以警醒。
我哋灵里边可以警醒，我哋知道神纪念我哋，我哋都去纪念神嘅带领。求你兴起，愿你的仇敌四散，愿恨你的人从你面前逃跑。我奉耶稣基督的名为新锐所有弟兄姊妹来到宣告，当我们跟随神，当我们委身在神的教会当中的时候，愿耶和华为你兴起，愿你的仇敌在你面前四散，愿恨恶你的人从你面前逃跑，一切的黑暗权势，一切的恐惧，一切的孤单，一切的贫穷，一切的疾病，一切你的敌人都要在你的面前四散，愿一切恨恶你的人都要在你的面前逃跑，因为你的神你的主与你同往，因为约柜在你的前面为你开路。当我们这样去跟从的时候，愿主的荣耀同在保护，大大的临到你，大大的与你同在。每一日当你回到家，当你安歇下来，当你在你的家中安营的时候，愿耶和华回到以色列千万人中，神就作你的居所，神就与你同住，神的平安保护都要这样大大的临到你。主我们多谢你，听我们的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感谢主，我们今早神祷就到这里，愿主祝福大家。